好，一的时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往前走。第二拍，啪，出手，手腕打过去，然后啪，看我的左手，五指自然并拢，戳一下，立马弹回来。1、2打，3摸头收脚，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带动身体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往下走，1，脚跟着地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动作再看一次，3、4，有种像搓麻将，啪啪，好，完整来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打6，先蹲，打7、8，别造型，哒哒哒哒，自由一点，哒哒哒哒，5、6转身，哈出，再过去，重心要跟着走，哈出 ，OK， 这里我完整来一次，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打4、5打6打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下来是 rap 的这一段。我在课堂教学的时候，因为时间的原因，我没有去教了。但是这一期的分解，我把它动作做出来。哈出，好，往下走，先走左脚，哒哒，走左脚的时候，往你的胸上面拍2次，7、8，1、2、3打4，然后左脚往前点脚退脚，同时看手，大，注意手的方向，首先右手往上翘，5打6，好，7、8，从上往下推起来，同时带动重心的转移，7、8，往外走，1打2打3打4，怎么做呢？7、8，嘿，腰部慢慢过来，踏踏 ，and down，走，5、6、7、8，加油的感觉，7、8，5打6打7打8，5打6打7打8，这种感觉有种像抓绳子，好，5打6打7打8，好，往下走，然后又是这一段，1、2、3打4、5打6打7，不一样了，7给一个定点，8打，再迅速8打，好，接下来肩膀从右前左后，按这样的一个方向转动你的肩膀，同时慢慢的把重心起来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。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你的手不要乱晃，尽量的放松，垂直于下面，用肩膀的力量去发力，1下、2下、3下、4下。好，接下来又是这个动作，蹦、啪、啪、啪 ，OK。好，接下来又是噔，啪啪。接下来的动作跟之前的那一段还是一样的，那我这里就不教了。但是这一段之后呢，副歌部分结束以后还有一段rap， 但是那一段我就不教了，我直接从后面电音部分这一部分来开始教起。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打6打7、8，一样的，再重复反面。好，从这里开始不一样了，双脚往左边跳，啪，双手往前出，低头，然后再重新起拍，6，吸气，第7拍，啪，往里吐气，7打，第8拍的时候，先看手，右手往里搁，左手往上，感觉遮住太阳，同时带屁股，8，好，接下来先看脚，1打2打，往前出脚，重心蹲下来一点点。这里的速度是非常快的，所以重心要往下压，7、8，1打2打，注意这个手的弧线更圆滑一点，7、8，1打2打，好，往下看我的屁股，3打。
同时3打4，手臂推直往前抓，带动屁股，3打4，往前5、6、7，走位置，1、2、3、4，5打6打7打8，再保卫，1、2、3、4，这里又是重复这一段，那我就快速的过一遍，1、2、3、4打5、6、7、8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打3、4、5打6打7打8、1、2、3、4、5打6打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打6打7、8、1打2打3、4、5打6打7、8。 사랑을 했다 우리가 만나 지우지 못할 추억이 됐다